哥，这不着急忙慌的把我叫过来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兄弟，哥有件事儿要麻烦你，我公司不好，这你也知道。另外，老妈也住院了，手术费还差30万，你看能不能帮帮我？行哥，老弟有钱，一会儿就给你打卡里，放心吧。行，咱也不说了，有情后补吧。你咋这么能装呢？你那钱搁哪儿呢？咱那钱不刚买了车吗？赶紧打电话告诉他没钱。你这电话让我咋打？咱俩的钱全是从哥那赚的，要是没有哥，就没有咱俩的今天。不是，行了，别磨叽了，一会儿把车卖了。啥？卖车？你敢卖个试试？你要把这车卖了，咱立马就离婚。来，陈坤，你先把车我开走试试。陈坤。陈坤，你个混蛋，你给我回来！老板，我这车刚买的，还没跑几天呢，车外号都没放呢，你看能不能多给点？你开没几天，他到我这也是二手车呀。再说了，你这车都停产了，配件都不好找，你这车呀，最多给你29个。你也别29了，你这凑个整30得了。我现在急用钱，你要是行的话，我现在就卖给你。行吧，我也看出来你挺着急用钱的，走吧，签合同去。瞧你大哥，钱借这么长时间，还钱也不给我们送，然后我们自己。哎呀，行了，别磨叽了，快，这儿。你看看人家库里南都开上了，咱们还得找别人送，你说气人不？哎呀，你少说两句吧啊。大哥，快！这30万用你3年了，整整30万，你点点。点啥呀，大哥？那行，我那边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走了，弟妹。这家伙卖车给他拿的钱，3年了，一分利息也不给呀、啊！这是你大哥办的是什么事儿？行了，别叨叨了。不想让我说，你让你兄弟给你长脸了、啊。呀，这咋还个车钥匙呢？大哥，你车钥匙。你的利息。